大家好，今日洪士仁同大家報道嚟自美國及加拿大嘅消息。深受北美觀眾支持嘅音樂會 Power of Live 今次首次登陸紐約，與當地粉絲近距離見面。音樂會現場氣氛熾熱，除紐約本地粉絲外，仲有嚟自加拿大渥太華、溫哥華、麻省、康州及新澤西州粉絲遠道而嚟支持偶像。洛杉磯站作為美國巡演壓軸之作，當晚粉絲熱情入場，包括專程由聖地牙哥、拉斯維加斯、三藩市、聖荷西及爾灣趕嚟支持嘅粉絲，齊聚一堂共襄盛舉。蔡斯貝爾、陽光路上及心血來潮率先亮相，緊接係羅子溢獻唱不想獨自快樂及愛比我重要。羅啟豪就以心碎了無痕、必殺技及原創新曲還未分享的歌單上陣。支曲兒則唱出女人的弱點與心有獨鍾。隨後羅子溢同蔡思貝分別唱出一起走過的日子、沒名字的歌、無名字的你、心動、默契。其後羅啟豪、支曲兒二人更合唱 Tonight I Celebrate My Love 及選擇。最後4位歌手再次登場，合唱經典金曲《紅日》，並與全場觀眾自拍大合照留念，為兩站巡唱畫上完美句號。我俾我啲英文嚇親 ，I go to school by bus, bye bye。